大家上午好啊！这个天气终于放晴了啊，不过呢，这个太阳出来了一会儿啊，现在它又跑到云头里面去了。这个昨天和你们说了啊，我们家这个冰箱里面呢，货满为患是吧？急需去库存啊。刚刚呢，我妈看太阳出来了是吧？她也是催着我，赶紧把这些什么肉啊什么是吧，往我姐家那边送一点啊。这个呢，我也正有此想法是吧？但是呢，我现在顺路的还想做另外一件事。好吧，昨天的时候啊，村里面有位大哥过来找我了，一个呢就是叫我帮忙他充一下话费啊。这个大哥呢，前面我和你们说过是吧？帮他买过手机，然后呢也教他玩手机，但是网络支付这一块啊，我呢并没有教他，因为这个东西网络上啊，诱惑比较多，然后呢陷阱比较多，这个涉及到网络支付这一块啊，我是完全没有教他，所以说他不会搞，然后找我帮他充这个话费。第二个事情呢，就是他顺便还叫我帮他买了5条裤子啊，28块钱吧。哦，前天还是前天的事啊，前天买的。今天呢，这个快递显示的是吧，已经是在派送中了啊。所以说呢，我想顺路是吧，到街上去把这个取快递的这个事情也一起办了啊。现在呢，我就是在等这个快递的消息，只要这个取货码一发来是吧，咱们就立马出发啊，先上街。快递去，然后再到我姐家去把东西送给她，然后我再绕回来，是吧？这个行程安排是这样的啊。哎，这个我妈她又催着我吃早饭，我现在早饭还没吃，为什么不想吃呢？又看一下，她又搞这个南瓜，这个南瓜估计明天还得吃一餐，你看，我天！我是还是搞点吃啊，但是呢，这个菜我不吃那个南瓜啊。昨天咱们搞了个大型的铁皮土的美食，是吧？这菜还是花。鸡排是吧？薯条，后面看那个鱼啊，你看我这鱼看得非常好，到位。吃点稀饭垫子啊。估计我家今天又不煮中饭了。哎呀，现在2点多钟了啊，我这个快递还没来，这不能放了。这个呢，咱们先把东西啊送到我姐那里去，然后再回来的时候，在半路上咱们就等一会儿，等到个4点多钟左右，看那个快递来不来。快递来了，咱们就到街上去；还没来的话，咱们就直接回来了啊。哎呀。本来想着是吧，毕其功于一役啊，统筹安排的把这个事情一口气都办了是吧，免得我明天又要出门去取快递麻烦了。这个鬼快递怎么效率这么低？早上就显示的在派送中，知道吧？现在不发收货码。哎，这个衣服也不像这个衣服，这个衣服要换拿着。破这么大个口子带着破了，出门的话要穿撑头一点是吧？完了！我这个白色的外套啊，可能被我收捡起来了。夏天收衣服收捡起来，这里只有个厚衣服，没有了。这外套就这个能穿的啊！哎呀，破的就穿破的啊！年轻小伙子是吧？哎呦，不好看，这个样子不好看。那口袋是破的蛮显眼的。牛肉跟牛排骨都给他吧。好吧哈。你要吗？你提不？提了我留一半，把这的。那个牛排骨都给他吧，上面的这。你那还有其他东西？你放手，其他人往哪放呢？这是衣裳嘞，这衣裳上袋子好多一盆。哎呀，这是咱们送过去的，吃的不少啊。
牛肉、牛排骨是吧？然后我家猪肉也送了一些，然后还月饼了，各种饼子、零食一大包，还有哥之前买的柚子啊，我们也没吃，也送走了。还有一些旧衣服吧。哎呀，